说你呢，把你营养分我一些。大哥，看我都瘦成啥样了，还要分我营养？大家都是一家蒜，你俩别吵了。你还好意思说？要不是你提供的营养不够，我们至于抢破头？我也是有心无力啊。你看这密密麻麻的蒜苗，加上土壤这么贫瘠，我想吸收也吸收不上啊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只能自己想办法了。大哥，你不是想把我也吸收掉吗？兄弟，别怪大哥心狠，再这样下去咱俩都会完蛋。放心，我会继承你的那份营养，好好长大的。本是同根生，相见何太急呀、啊。Much, much, much later. 哎，这大蒜种这么密，水肥也没咋给，竟长成独头蒜了，倒是赚了。起猛了，咋连蚊子都变异的这么大了？喂，我才不是变异蚊子，人家有正儿八经的学名叫大蚊。这名字，这块头，一口下去不得把我吸贫血啊？看我为民除害！哎，冤枉啊！从小到大，我连一口荤的都没吃过，都饿来了，都得给我磕头啊！真的？别是诡计多端的吸血蚊子在撒谎吧？分辨蚊子吸不吸血，看口气就行了。吸血蚊子都有又细又长的刺吸型口气，而我连作案工具都没有，怎么吸？还真的没有口气，今天放你一马了。好多同胞因为长得吓人被拍死了，我们大文可真是坏事一件没做，报应一个没落呀。可不能让你长得比我好。你给我头上放了啥？给我拿下来。就一块石头而已，你看多配你的发型。烫烫烫，这石头在太阳下吸收太多热量了，你快给我拿下来。啊，你说啥？我听不见。冷冷冷，这石头到了晚上温度也变得太低了，你快给我拿下来。别闹，睡醒了再说。 2000 years later。 哎，这西瓜上面放了块石头，有助于拉大昼夜温差，提高西瓜的含糖量，吃起来口感会更甜。啊，那我这不弄拙成巧了吗？这就是你的新家啦，在这好好长大。嗯，真香。我根系都没扎稳，你让我怎么长？慌啥呢，这不正要给你弄生根水呢。不是，你做生根水你扒拉我干嘛？你体内含有水杨酸，对植物生根发芽都有促进效果，我不仅扒拉你，还要把你敲碎，让水杨酸释放出来。就这，你做的生根水也太糊弄花了吧。你懂啥，这可是万能生根水，不信你试试。 Later。 哇，这柳树枝做的生根水真的有用，根系都变发达了。那不然怎么说无心插柳柳成荫呢？你就你探出脑袋去看看外面安不安全。别打我，我这就出去看看。哎，外面安全，你也可以出来看看。哎呀，哎，这是大蒜的幼苗，蒜苗耶，嘿，拔回去炒菜喽。哎，幸好先叫他出去探了探路，否则我就被炒菜喽。这下应该安全了。哎呀，哎，这是大蒜长出来的花茎，蒜苔耶。嘿，拔回去炒肉喽。千辛万苦终于长成大蒜了。哎呀，哎，大蒜，哎，真香，拿回家吃掉。哟，这不是隔壁浅浅吗？工资多少啊？找对象没啊？啥时候生娃呀？二姨都还没呢。夏天繁殖期快到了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，知道不？二姨，不是我不想，可我是个三倍体生好啊。
我是由二倍提升蚝和四倍提升蚝杂交培育的新品种，注定不孕不育啊！一啥？你这玩意儿不会传染吧 ？No！无籽西瓜也是三倍体，都可以正常食用。而且你们谈恋爱时，我们在吃吃吃；你们生娃，我们在吃吃吃。体格比你们要强壮得多，快活得多。不结婚，不生娃，你就是天选打工蚝，为人类食用而生啊！什么年头了，还穿这衣服？切！今天我要去见男神，你有吗？单身狗！我要告你人身攻击啊！哼！我倒要看看你能找到什么男神。总算练成了，这下妹妹们不得被哥的魅力迷死啊！属于男神的性激素的气息，我来了、啊、我要的不是你这种妹妹啊！完了，人类把纸片人当对象，现在猪也把君子当对象。松露的香味类似公猪的性激素，难怪老一辈喊松露是猪拱菌，专业的菌还得专业的猪来拱啊。妖兽了，牧场怎么引进畸形牛了？畸形牛在哪呢？在哪呢？畸形牛不就是你吗？你不觉得你少点啥？我是公奶牛，当然没有那玩意儿。奶牛居然还有公的？笨蛋，奶牛是一个品种，我们这种黑白花的是最常见的奶牛，叫荷斯坦奶牛、哦、要是像你想的全是母牛，种族怎么繁衍？可你们全都叫奶牛，那公的奶牛肯定也能产牛奶喽。傻不可辱，我们种族除了擅长产奶，其他方面和普通牛没什么两样，就是神仙来了我也一滴都没有。士可杀不可辱，这可是你说的，这就把你细细的切成臊子，做成牛肉干。哎，大哥，我说笑的。虽然咱公奶牛没什么用，可母奶牛需要一直受孕才会处于泌乳期。哎，你看我这体格，看我的肌肉，当个吉祥物，种公那不得杠杠的。幸好老祖宗费劲巴拉，让我们爬上食物链顶端啊，不然现在做成牛肉干的就是我了。真埋汰！说谁埋汰呢？我风尘仆仆从新疆过来，你不给我洗洗就吃，真不讲究。笑话。葡萄干，葡萄干，洗完还是葡萄干吗？切，不信的话，你先拿一盆清水洗洗试试啊！想不到你个浓眉大眼的，居然这么脏！我要去投诉奸商。喂，咱们传统新疆葡萄干，要么直接暴晒，要么在阴房中晾制。新疆风沙大，我有一点灰尘很正常。这叫有一点？明明是有一点。褶皱里这么多灰尘，你告诉我怎么洗？这简单，面粉有很强的吸附作用，你在水里加点面粉就好了。要是实在怕，还可以加点食盐消毒杀菌。想不到葡萄干也要洗呀、啊、那么问起来了，外面散装的面粉需要洗吗？铁锅生锈怎么快速除锈？这破铁锅咋又生锈了？真不中用。你才没用。顶嘴，我擦死你。停，我要重生秘籍，有秘籍。哼，不早说。你先往我里面倒点小苏打、洗洁精和醋，这些可以去除油渍和铁锈，加点水用刷子刷一刷，不要用钢丝球擦，不仅疼还破坏油膜，然后把水倒掉。嘿嘿，这下不会生锈了吧？没，还没完呢。不早说。再往我里面倒点食用油，摇一摇让油沾满锅壁，还小火烧一烧，多摇几次，最后把油倒出来，让我冷静冷静。哎呀呀，除了锈你比光头强的头还亮呢。嘿嘿，这方法还真厉害啊。老板，给我挑一根又甜又脆的甘蔗，这根超级甜。奸商啊，这根粗的可能是空心的。不要乱讲好不好？这根节那么密，吃了牙齿硌的都能看见太奶了。这根表皮颜色浅，可能没熟啊。你喜欢弯的吗？只要好吃，弯直都可以。这根长得很艰难，可能被虫子霸凌过，口感不好啊。那究竟选哪个？当然选我了，粗细适中，节头间距离长又均匀，颜色深，糖分足，而且身形笔直，我太帅了，好多姑娘都喜欢我。太帅了，老板在这里是遥遥领先啊。这个奸商老挑不好的给你，留着好的后面再卖。还得是好心的甘蔗告诉我真相，不然被糊弄了。兄弟，
咱们每天吃饱了睡，睡饱了吃，有啥想不开啊？嗯，这日子好是好，但你看，饥山饥海的，我都没法到处运动，肌肉都要退化了。想运动啊？那我们去河边玩玩怎么样？大哥，我说笑的。哎呀妈呀，平时不运动，待会儿牛劲这么多，我都出现工伤了。咦，这鸡也太懒了吧，平时都不运动，临死前扑腾翅膀，导致肌肉拉伤都变成绿色了。幸好没毒，照宣不误。兄弟，你是不是偷我营养了？我都饿瘦了。我偷你营养？我还能长这么小？那就是你，给我营养全是清汤寡水的，都没有一点肥水。大哥，我都穷成这样了，我哪来肥水提供给你嘛？这是要置我们于死地呀！哇，这属于一夜暴富呀！我吃得太撑了。这煮熟的小鲫鱼当肥料，真是妙啊！哎，悟空哥，为啥非要来栖霞山赏秋啊？穿牛首求栖霞，赏秋不来这里就是错过一个亿啊！曾有武王十四帝都来这里打卡啊，好多人啊。乾隆也是栖霞山的忠实老粉，六次出门五次都住在这里，还称这里是抵御精灵明秀山。栖霞山 YYDS， 做皇帝的当然说啥都对了。哎，你敢质疑乾隆？大胆，拖出去斩了！栖霞丹峰位列中国四大赏枫圣地，每年深秋气温降低，枫叶快速进入变色期，这里都会成为顶流。我变色了。枫香红枫在阳光下摇曳，万山红遍层林尽染，绝美。哎，叫别人给我们拍照。我是爱人，你去。哎，一者多劳。